诗林通瓦拉兰寺 Wat Sirintong Wararan 坐落在高山上，是一座琅勃拉邦式的寺庙。这座寺庙位于泰国乌汶府的边境小镇。那为什么这座位置偏僻的寺庙还能吸引了那么多游客前来呢？这是因为诗林通瓦拉兰寺是一座会发光的寺庙。每到夜幕降临之后，诗林通瓦拉兰寺就会亮起诡异荧光，在远离凡尘的深山上，犹如一座坠入人间的天上宫爵。为什么一座寺庙会发光呢？泰国寺庙攻略之世界上唯一座会发光的寺庙——诗林通瓦拉兰寺 （Wat Sirintong Wararan）， 一起了解和分享。乌汶府位于泰国最东边。乌汶府距离曼谷大约600公里。从曼谷到乌汶府，最省时轻松的方法是选乘飞机直达，票价在1800泰铢以上，耗时1小时左右。最经济实惠的方式是乘坐大巴车，票价在350泰铢至500泰铢不定，耗时10至13小时左右。乌汶府是泰国东部最大的府，也是泰国最早能看到日出的地方。位于泰国最东边的乌汶府是一处小众的旅游胜地，这里已有200多年的历史了。推荐出游时间：每年11月至6月。乌汶府曾经被老挝统治过，后来太皇武大帝之手的正信大帝，在1779年带领军队攻打老挝时，重新夺回了该城，赐名为乌汶城。乌汶城也被称为莲花之城，后来这片区域升级了省府，称为乌汶府。乌汶府算是一座边境小城镇，因为地理位置较为偏僻，所以鲜少有游客踏足。一般来到这里的游客，都是冲着当地极具盛名、神秘莫测的寺庙而来。这座寺庙就是诗林通瓦拉兰寺，是一座会散发着光芒的寺庙。其最大特色是在夜晚，整个寺院的地面会显现蓝色、绿色的图案，特别好看。诗林通瓦拉兰寺是一座坐落在高山的寺庙，寺庙的建筑风格属于琅勃拉邦式佛寺。琅勃拉邦是老挝著名的古都与佛教中心，当地独具特色的寺庙建筑便以这座城市的名字所命名。因为乌汶府曾经被老挝统治过，所以当地就留下了一些琅勃拉邦式的佛寺。这种琅勃拉邦式的佛寺最大的特色就在它的屋顶，建筑的屋顶呈现出一个大大的人字。一般寺庙的顶部是3个人形屋顶相叠在一起，在顶部还会有一些尖尖的形状进行装饰。
当前这座寺庙整个的建筑是呈现了琅勃拉邦式建筑，所以大雄宝殿的两侧是全部开放式的，因此没有墙和窗的。大雄宝殿内供奉着一尊金色佛像，是一尊佛祖的金色雕像，禅坐在菩提树下的佛像。大雄宝殿的背面有一幅巨型的菩提树壁画。那迦龙守护神的雕像围绕着整座大雄宝殿，气势庄严肃穆。诗林通瓦拉兰寺就是世界上唯一一座会发光的寺庙。虽然在白天的时候看不到这座寺庙有什么样新奇，但是到了晚上才能真正欣赏到这座寺庙的美感。而且随着夜晚的加深，寺庙散发的光芒就会更加强烈，让整座寺庙显得无比奇妙美丽，因此又称为荧光寺。据说在寺庙建造的初期，诗林通瓦拉兰寺是建在山上的，山上可没有任何的照明措施，所以当诗林通瓦拉兰寺落成之后，每到夜晚这里都漆黑一片。如果天气好的话，天上的月亮和零零散散的星星还会照亮这里。但是如果天气不好，晚上的寺庙就什么都看不到，偶尔还会有邪风呼啸而过，特别的阴森恐怖。后来有一天，一位在此修行的僧人突发奇想，想到一个方法可以把寺庙变亮，还不会影响寺庙整体的感觉。这个想法就是在寺庙上涂上荧光材料，但是如果把整座寺庙都涂上荧光材料的话，到了晚上，整座寺庙都散发着荧光，挺无美观的。于是大家伙一起商量了很久，最后决定在寺庙上设计一些图案，再涂上荧光材料，这样设计感会强一些，也比较好看。诗林通瓦拉兰寺的背面有一幅巨型的菩提树壁画，这个壁画上面就涂着荧光材料，到了晚上，菩提树周围会散发着莹莹绿光。晚上，寺庙周围的地板上也会亮起各种花纹的彩色荧光，这是因为寺庙没有那么多的墙壁，所以他们就把荧光材料涂在了地上。如今寺庙里面装上了灯光，到了晚上，大雄宝殿中金黄色的灯光就会亮起。里面供奉着佛祖的金色雕像，在灯光的照射下，更为金碧辉煌。因为寺庙的建筑像老挝风格，所以大雄宝殿是开放式的建筑，寺内金黄色的灯光是可以照射出去的，在与地面上绽放的花朵图腾交相辉映，到了夜晚更漂亮。即使到了现在，诗林通瓦拉兰寺依旧延续了涂荧光材料的规矩。每到了晚上，荧光就微微亮起，金碧辉煌的寺庙，漫天的繁星让这里犹如世间净土。绿色的生命树图腾镶嵌在佛堂的墙壁上，有种无言的神圣肃穆感，
让人心绪平静。想要看亮起的寺庙，必须要等到晚上，正好日落时分，还可以欣赏一场绝美的景色。而且在这里还能俯瞰整个湄公河，在夜晚来临时，更是能看到整个湄公河的夜景，所以游客在参观的时候也会更加尽兴。诗林通瓦拉兰寺 Wat Sirintong Wararam 是属于泰国乌文府的一个小众寺庙。世界唯一会发光的寺庙，就像一颗坠落在山顶的夜明珠，用自己的光芒在吸引众多游客的到来。Capcom Cup， 谢谢你的收看，请记得订阅泰国攻略频道，是完全免费的。